法治进程。今日说法。飞来横祸，行人惨遭无妄之灾，究竟是天灾还是人祸？全身任何一个地方都不能动，左手从那个脖子以上，他是十分清醒的。晴天霹雳，突然遭遇200多万的索赔，到底是何原因？不但不感恩，还恩将仇报。一场横祸，几方喊冤，谁才是罪魁祸首？就说给1000万，我人没了。大风吹来的官司，今日说法即将播出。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在北京市的通州区有一位周先生，2年前同村另外一位村民叫老杨意外受伤住院了，村里边就号召大家捐款去救助他。周先生热心地给予了捐款，可没想到2个多月之后，老杨却把他给告了，竟然向他索赔200多万。他叫周连继，今年快60岁了，是一位地地道道的农民。他家住在北京市通州区东马各庄村，这里算是通州区的郊区了。2014年7月的一天，村里的大喇叭广播说，一位村民意外受伤，伤情非常严重，需要救助。说上那个八家子基地干活，下午3点钟左右吧，回来正起风，他昏迷在那路上了。然后说那个就要捐款嘛，然后就谁要捐的话就去大队嘛。周家经济情况也不好，地都租出去了，全家就靠一点租金和断断续续的打点零工生活。可即便这样，周先生说他是个热心肠，还是积极响应了捐款的号召。我还给他积极的捐款献爱心。周家当时捐了100元钱，数额虽然不高，但周家人觉得也算是献出一份爱心，做了一件好事。这之后的事情没有太多去关注，日子就这样平静地过了2个月。没想到2个月后，一辈子没打过官司的周先生却收到了法院的传票。过了2个多月之后，法院来的这个传票，我们拆开一看，刚知道说原告把我告了。把周先生一家起诉到法院的不是别人，正是之前他们给捐款的那家人，而且索赔金额高达200多万。周家人素来老实巴交，从不与人结怨，那怎么献了一次爱心，反而摊上了这么大的一场官司呢？我们谁都不知道怎么回事，我们都在家就都待着呢，这也不知道怎么回事，然后就来了那个，就是我们就被告了嘛，就说怎么就是因为什么情况，然后就被告了。当时我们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当时我们都懵了，说怎么回事，怎么就把我们给告了？不但不感恩，还恩将仇报。当时周先生真觉得自己是好心没好报，人在家中坐，祸从天上来，莫名其妙的被人索赔200多万。那杨家人为什么把给他们捐款的周先生给告了呢？杨家人说，周家人一点都不冤，真正感到冤的应该是他们家才对。2014年的6月8日是一个阴天，吃过午饭的老杨像往常一样去地里干活。村里的地都承包出去了，但跟土地打了一辈子交道的村民舍不得离开，就在被承包出去的田地里打些零工贴补家用。59岁的老杨就是其中的一员。下午我吃完中午饭，他们3点钟干活吃完中午饭，我说报下午有雨，你带点雨。听天气预报说有雨，妻子关切地提醒老杨带上雨衣。像往常的每一天一样，老杨骑着电动车出门而去。而与往日不同的是，这一去他差点就没能回来。我这正坐着呢，外头让人敲门，我说刚走上有10多分钟，他一下没回来。敲门的是和老杨一起做工的一位工友，工友说老杨出事了。我当时就是脑子一片空白，
什么都不知道。老杨的妻子坐上工友的车，急匆匆地赶往出事地点。尽管已经做好了充足的思想准备，可是见到老杨的一刹那，老杨的妻子还是不敢相信眼前看到的景象。当时我就瞅那人就不行了，有这么大一堆血，就这儿，整个就跟那个馒头时间大了开了花似的，那肉都放着。老杨倒在村西头的一条柏油马路上，除了眼睛偶尔眨动，他趴在那里一动不动，伤势十分严重。大约10几分钟前，有人发现老杨就这样倒在路边，于是报了警。真是的，做梦都想不到的事儿。刚刚出门前还好好的老伴儿，怎么短短的时间内就突然变成这个样子，倒在路边了呢？顾不上想太多，老杨的妻子赶紧跟着警察叫来的救护车赶往朝阳医院，就拉走了。这一道那上有先生说您老得叫着点他，千万别让他什么爱睡。我叫就是什么意识都没有。老杨家有2个女儿，但都离家在外工作。听到父亲受伤的消息，都急匆匆赶回来，聚到了医院。当时他受伤，头上有7处骨裂，光头有7处骨裂，整个这个是像一个碗口那样大的一块伤，整个眼睛也受伤了，耳漏了，耳朵也流血。但这并不是他最严重的伤，最严重的伤是他颈3的颈髓横切面断裂。伤势如此严重，老杨究竟遭遇了什么？是被车撞了，还是被人打了？杨家人从老杨的工友口中得知，当天下午由于大风天气，眼看就要下雨，他们刚到工地就被告知今天不用干活了，于是大家就赶紧往家赶。大部分的工友走了村南边的一条路向东回家，而老杨则一个人骑着电动车走了村西奔北的柏油路。具体当时发生了什么，没有人看到。当时没有人在现场。由于老杨的病情实在太过严重，从事发到2015年的4月，10个多月的时间里，老杨被辗转了好几个大医院进行手术治疗，但效果依然不尽如人意。全身任何一个地方都不能动，只有从那个脖子以上，他是十分清醒的。老杨的女儿说，虽然他们都是普通的工薪阶层，尽管父亲治好的希望渺茫，但哪怕有一丝希望，他们也想去试试。就是基本上一天平均下来都要至少1万块钱这样。这期间，村委会也组织村民给杨家进行了募捐，这其中就包括周连记一家。但是老杨治病花费太大，家里最终还是欠下了巨额外债，实在无力再支撑下去。一家人商量，把父亲接回家，慢慢康复。实际上是，你说真的可以出院了吗？在2015年4月28号，实际上不是，实际上是经济上实在是负担不起了。老杨回到家中，就由妻子和2个女儿轮流着照顾。呼吸机、氧气瓶、化痰机什么都有，现在还搁我们家搁着呢，那都是自个儿自费的。尽管一家人尽心尽力地照顾老杨，可是在受伤500多天后，2015年12月，老杨还是没能挺到，和家人一起再过一个新年。多少钱我人没了，您给我1000万，他也给不了，就说给1000万，我人没了。您说是这金钱值得多，是人值得多？就怕他什么也干不了。我们老俩有一半，我闺女毕竟是嫁出去，我大闺女长期一年就回来一趟。老杨那天究竟是遭遇了什么，最终竟然落得如此悲惨的结局？经过再三分析，大家最后推测，老杨重伤可能和那天的大风有关，因为在现场离老杨头部大约2米远的地方有一根很粗的树枝，老杨可能是被大风刮断的树枝砸中了头部。整个他那个叉子戳到他这儿了，戳到他这儿了，高去了，他那棵树得够20多米高，这么憨的，那惯力大了。您说这人属人脆弱，那骑着车呢。就是说，当你有一个非常重的重物砸击到头部时候，然后人
瞬间就是这样往后仰一下，然后这个颈髓脊椎骨里的这个脊髓横切面断裂，导致他高位截瘫，才颈散这样。杨家人分析了现场以后认为，老杨是被高空坠落下来的树枝给砸中了头部，所以才导致身受重伤，以至于最后不治身亡。杨家人就把东马各庄村委会还有周连记都告上了法庭，要求他们共同赔偿杨家人各项费用，共计200多万元。这个老杨先生是走在路上被大风刮断的树枝给砸伤的，他们为什么起诉了组织募捐的村委会，还有积极参与捐款的周先生呢？一场大风吹来的官司，究竟是天灾还是意外？冤，太冤了！两边的树上都会造成同样的伤害的。大风吹来的官司，今日说法继续播出。这就是老杨当时出事的那条马路。记者看到马路的两边是高高的杨树。老杨的妻子说，这些树是东马各庄村委会承包给周先生栽种的。那树栽好了，他负责管理，那树就是他的了。大队给他提供树苗子，给他的地，他们这就是跟大队他这姓周跟大队签协议了，有合同。中华人民共和国侵权责任法第90条规定，因林木折断造成他人损害，林木的所有人或者管理人不能证明自己没有过错的，应当承担侵权责任。那周先生和东马各庄村委会有过错吗？二，被上诉人作为树木的所有人和管理人疏于管理，致使身体受伤，树枝砸落身体受伤。杨家人后来找到现场的那段树枝进行了鉴定，鉴定结果显示，送检的这一段木材被虫蛀了。这个从树上掉下来之前就已经被虫蛀了，显然它掉下来的原因是有它树本身内在原因的。河北林业司法鉴定中心出具的司法鉴定意见书中明确写明了，该树木是受了蛀干害虫天牛的危害。杨家人认为，如果周先生和村委会对虫蛀的树木进行了妥善的管理和处理，老杨先生的悲剧就不会出现。显然树如果是被管理好了的话，不应该被虫蛀，或者说被虫蛀了的树，你不应该让它这样有风险的继续存活着，所以就造成了这样一个非常不幸的事件。如果对于树木进行修剪、进行管理，对于腐朽的树枝进行及时清除，那么呢，才能够保障从此通过的人员没有任何的伤害。作为所有人和管理人来讲，都应该清楚地认识到可能会有这种结果的发生，但是对方呢，还是说是一个对于这种情况呢，持的是一种放任的这种状态。老杨先生的遭遇确实令人唏嘘。50多岁，这本来是家里的顶梁柱，另外他还有一个90岁的老父亲需要他赡养，就因为一根树枝，身体健康的老杨就被夺去了生命。可是周家人说，虽然他们也很同情杨家的不幸，可这大风刮断树枝，这是天灾，怎么能赖他们家呢？而且杨家人说，老杨是被树枝夺去性命的，但周家人觉得，这个老杨先生当天到底是怎么受伤的，那还是个谜呢。我是被冤枉、被陷害的。面对这场大风刮来的官司，周家人既有点措手不及，又感觉十分委屈。冤，太冤了！我觉得这就简直就胡闹，这是根本我们就因为这事儿吧，就好，因为这2年多了吧，这事儿也，因为我们给我们带来压力也挺大的，因为这个说因为这事儿，我们也不知道具体不知道怎么回事。周家在村里算是一般人家，一家3代人住在这个并不算宽敞的院子里。周先生也有90岁的老母亲需要奉养，还有一个儿子患有精神疾患需要照顾，孩子有病，还有一个90岁的老妈。我自个儿现在血压高，
您说让我怎么赔呀？这钱，一点经济来源都没有了，就这几亩地了。周先生说，他2004年从村委会承包了这片林地，本想比别人多辛苦点，多挣点钱补贴家用，没想到10多年过去了，他不仅1分没有获利，现在居然因此还摊上了200多万的官司。我一点收入没有，还有开支呢，雇人栽得住，雇人交。周家人说，老杨出事的那天，通州区是8级大风天气，而且当时他们都待在家里，根本就不知道。这是恶劣天气造成的，突然间刮了8级大风，你说这树枝子它能承受得了吗？周家人怎么也想不明白，这明明是场天灾，为什么最后要让他们来赔偿？风大的天灾，那谁知道谁管啊？那中国这么大，天灾的多了，那都是个人赔啊。在杨家人把周连记起诉后，周家人这才仔细地打听事发当天的详情，并特意跑去现场仔细查看了一番，结果有了一个重要发现。事发之后，我到现场查看了一下，说我这个树上折断的树枝是不一样粗的，原告那树枝比现场这个粗很多。而且在询问过几个最早到达现场的人后，周家人说，他们发现了一个关键问题，那就是老杨被树枝砸伤只是人们的推论和猜测。不是他不能证明啊，他没有什么，他没有任何一个人，没有任何的东西能给他证明说就是我们那树所砸的。我可以大胆的推测，你认不认定？我可以大胆的推测，你要是摔在那儿呢，那骑那车摔在那儿也都有这种可能，对不对？我可以有我有自己的大胆推测，对不对？因为那天瞬间的大风8级，野外的风力恐怕还要更大，也不排除什么呢？他骑的电动摩托车，然后电动摩托车如果你要撞在树上被风刮倒，或者直接撞到树旁边就是那个两边的树上，都会造成同样的伤害的。面对周家人的说法，杨家人的情绪非常激动。杨家人说，从警方出警的录像当中完全可以看出，事发当时现场只有一根断了的树枝，而且树枝的断裂处和老杨先生额头的伤口也比较吻合。再说了，如果是撞到旁边的树上，那个碰撞的地方怎么也得留个疤痕或者痕迹吧。可周家人说了，退一步说，即便老杨先生真的是被他们的那些树上大风刮下来的树枝给砸伤的，那他们也没有任何责任。一场大风吹来的官司，究竟是天灾还是人祸？究竟谁来为这场悲剧负责？大风吹来的官司，今日说法继续播出。我合同已经到期了，我有什么责任啊？14年的1月4月1号，我已经到期了，终止合同。在双方的对峙和争论中，有一个巧合更增加了这起官司的复杂性，那就是周先生和村委会签订的承包合同在事发前不久刚刚到期。这就是周先生和村委会签订的那份速成杨树木承包合同书，签订日期是2004年4月1日，为期10年，结束日期是2014年4月1日。这个合同在2014年4月1号，也就是说在出事前2个多月，合同已经因期满而终止了。合同中对周南街的所有的约束的义务都已经消失了。所以我们认为周连记不应该承担任何的责任。周家人说，2014年合同到期后，他们曾向村委会要求按合同约定由村委会申请砍伐证，但村委会说要再等5年，满15年才能砍伐。周家人并没有同意或续约。因为10年啊，我们就是负责浇水呀，然后维护承包率呀。如果说在擅自延期了15年，我们没有1分钱报酬的。我们唯一的报酬就是把树砍伐了以后，卖树的钱给我们。我们不可能同意说你要再延长到15年，你延长20年甚至更长，那我们肯定不同意的。周家人认为，虽然按照合同约定，他们有权对所种树木看护和管理，对破坏树木的行为进行制止和处理，但是那都是在合同有效期内。现在合同期满，他们既不是所有人，也不是管理人，
当然不负任何责任。我们的合同已经有了明确的约定，我们那个周联记呢不属于这个树木的所有权，它只是在砍伐后的树木归我们。所以那个合同呢已于2014年4月1号到期了，这时候我方的义务消失，我们不再具有对这个树木进行管理的责任。周先生认为，按照侵权责任法的规定，承担责任的主体是树木的所有人或者管理人，而老杨先生出事儿是在2014年6月8号，当时他跟村委会签订的承包合同都到期了，他既不是所有人，也不是管理人，所以就不用承担责任。那老杨先生的死究竟该谁来负责呢？法院会怎么判决呢？2016年7月1日，北京市通州区人民法院经审理认为，周连记与村委会签订速成杨树木承包合同书，约定周连记按照村委会要求和提供的地点种植树木，对所种树木的看护和管理，所种树木100%归周连记所有。故周连记作为涉案树木的所有人和管理人，在不能证明自己没有过错的情况下，应当承担责任。而村委会对涉案树木负有监督管理之责，亦应承担相应责任。受害人在极端天气下未能注意自身安全，亦存在过错，依法应当减轻侵权人的责任。据此，北京市通州区人民法院认定，周连记承担此次事故的40%的责任，村委会承担此次事故的30%的责任，老杨先生自己承担30%的责任。判决作出后，原被告双方均提出了上诉。2016年12月1日，北京市第3中级人民法院开庭审理了此案，老杨的妻子和女儿以及周先生都出庭了。双方最有争议的焦点是，杨先生的伤情是否为折断树枝砸伤所致，以及林木的所有人和管理人如何确定。也就是说，我们能够通过一个正常人的一个理解，虽然没有看到树木掉下来砸到杨身体的那一瞬间，但是看到杨倒在地上，旁边没有其他东西，有一棵树木就在他旁边2米之外，头部还沾有树叶和树枝的这种残损的物质，通过一般人的理解，就完全可以认识到他是被树木所砸伤的。另外，杨家人还提供了老杨先生的急诊病历和2014年6月18日东马各庄村委会向老杨提供资金救助的表决材料。该材料载明，本月8日，村民代表杨先生在下班途中因恶劣大风把树干刮断，恰砸中头部，致严重伤情，计划无偿向其资助2万元现金。而周先生和村委会坚持认为，树枝砸伤人只是一个推测而已，没有证人当时能够证实这个被害人是这个被树砸伤的，只是个人的主观判断。而对于周先生认为合同期满他不承担责任的说法，杨家人出具了2015年10月河北林业司法鉴定中心出具的司法鉴定意见书，鉴定意见为该木段受到柱干害虫天牛的危害。杨家人根据这份鉴定认为，送检的木段是因为虫蛀才导致被风刮断的，不是不可抗力，而且虫蛀不是短期形成的，是周先生没有及时打药和修剪才造成的。这个东西它没有大风就飞跌下，它一共种几棵树也不起飞起，而且那个树那个杨树特别高，它的加拿大黑龙杨20-30米高，你让它上去修剪枝叶，那都不现实的事。周先生说，平时都是乡政府统一用飞机喷洒农药，高处树枝的修剪也不属于他的管理范围，所以虫蛀不是他的责任。而对这份送去鉴定的树枝，周先生和村委会更是觉得疑点重重。因为这个剪材，是2015年10月的时候有那个杨家属提供的，这个时间啊，距离出事已经过了1年半，这个剪材的来源，我们需认为不能确定。杨家人还认为，关于林木的所有权及管理职责存在混同，周连记村委会均有对林木的所有权和管理职责。村委会它有一个监督管理的职责，以及呢包括日后的管理，都有这个职责。第二呢，也说明了由村委会来提供
树苗。第三呢，也说明砍伐之后关于树木是归周联济所有。那么在砍伐之前未进行明确，那么这个所有权和管理职权，村委会都是存在混同。然而对此，村委会和周联济都予以否认，都表示自己对这些树木没有管理责任和所有权。上诉人认为，给予周联济签订的承包合同约定，村委会承担的只是监督职责，所种植树木的所有权及管理权全部由周联济行使。如果乙方有所有权的话，那么我们对破坏树木的行为就不是进行制止和处理，有申诉权。如果所有权是我们的，那我们就行使所有权，怎么可能只有申诉呢？2016年12月30日，北京市第3中级人民法院经审理后认为，杨家人提供的各项证据相互结合、相互印证。根据逻辑推理和日常生活经验，老杨先生被树枝砸伤的事实具有高度可能性。林木承包合同到期之后，村委会未按约定办理林木砍伐手续。村委会作为林木的所有人和管理人，同时作为村内道路及设施的管理者，对林木仍负有维护和管理职责。对于周联济而言，承包合同到期之后，其对林木虽不负有合同约定的管理义务，但林木折断距合同期满仅2个月的时间，折损林木再次生长并非一朝一夕。综合考虑林木折断的原因、村委会与周联济的过错程度及二者的过错行为与损害后果之间的关联程度等因素，作出如下判决：杨家人的损失由村委会承担85%的赔偿责任，周联济承担15%的赔偿责任。在采访当中，不仅周联济和村委会，有很多村民也认为，大风刮断树枝那是天灾，不可控，那是不可抗力，不应该由人来承担责任。但法官解释，不可抗力是指不能预见、不能避免并且不能克服的客观情况，主要包括由自然原因，比如台风、地震、洪水等引起的自然灾害，也包括由社会原因，比如说战争、动乱、征收等引起的社会现象。本案事发当天，气象台已经发布了8级大风的天气预报，大风天气不属于突发的意外事件，不是不可预见的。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观众朋友们，欢迎您接下来继续收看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的其他内容，明天见。